起床。昨天呢去完快乐向前冲，然后当天就回深圳了。今天呢就继续开始备赛，那个赛道实在是太简单了，那跑个儿童赛道还是空调，不会有人做不到吧？这说明什么？还得是放纵餐之力啊，老铁们！所以说我昨天晚上回去的时候偷吃了一顿。40分钟结束。OK， 熟悉的老朋友，燕麦坚果和鸡蛋汤。说实话，这偷吃是真不能偷吃。我今天早上甚至还想起来再去偷吃一份肠粉。还有啊，昨天有小伙伴说，昨天爷爷都落水了，为什么我不去救他？明明我都在过来的路上了，他们没看见我。没有空调的，第一空调由我带回去。后面那个落水啊，确实不是非常的美观。确实不是非常美观。那个空调，我的，来吃日常的补剂啊。午餐依旧是我们的青椒牛肉盖浇饭。最好吃的真的就是这一顿了。其实这个都不用什么教程，你就把牛肉腌一下，然后拿下去炒就完事儿了。这真的是在训练的。完了，老铁们，我的教练来问我了，为什么没有把昨天的饮食发给他？我昨天不小心偷吃了一顿。昨天比完快乐先冲那地方没东西吃了，我就跟着 Link 去吃了。那 Link 也是健身博主嘛，他说可以吃的。晚餐剩余的米饭以及一份宫爆鸡丁。只要心里想是宫保鸡丁，它就是。好吃有味儿，加餐200个红薯，还有鲷鱼片，非常好吃。就是这个减脂期你们是可以吃的，这个鲷鱼片。以为是炸鸡点进来的，以为这个是炸鸡呀？哈？中间隔了24个小时了，你的那个新陈代谢已经绝对够你吃2天的放纵餐。高强度拍摄、参加活动，又要高强度健身。体内很缺能量的，这个鸡包的冰冰，我靠，又干又大，真正克里斯，循序渐进，知不知道？一下控制完了，我靠，你过几天状态肯定贼瘪，状态瘪了，你就不想狠狠的练了，你就开始质疑自己。对，你这个鸡包，这些东西，蛋白质什么都冲进去了，我靠，你后面2天包充血，8月份你才比，还有那么久，不行。那就没办法了，那我之后就只能看到那种又干又瘪的冰冰了。不行，不能再听他说了，再被他说，我道心就没了。最后一块，睡前餐永远是固定的，5个鸡蛋白和20克的坚果。中间的这个酱是低卡，不是辣油酱，少来一点，无伤大雅。再坚持一段时间，就放纵餐可以吃了，加油！明天睡醒，我依旧是一条好汉。